12320健康热线马上开播了，每周六日16:30到17:30，吉林新闻综合广播，调频91.6，我们不见不散。本周六专家为您讲解夏季小儿常见消化道疾病方面的问题，欢迎您收听参与。本期专家是韩云坤，专家简介，联系电话04311320，长按左侧二维码识别，关注健康吉林12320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